圣人无常心，以百姓心为心。善者无善智，不善者无义善智，得善。信者无信智，不信者无义信智，得信。圣人在天下熙熙，为天下浑其心，百姓皆注其耳目，圣人皆孩之。出生入死，生之徒十有三，死之徒十有三，人之生动之死地亦十有三。夫何故以其生生之后？盖闻善射生者，路行不遇似虎，入军不披甲兵，似无所投其脚，虎无所措其爪，兵无所容其刃。夫何故以其无死地？道生之，德畜之，物行之，事成之。是以万物莫不尊道而贵德。道之尊，德之贵，夫莫之命而常自然。故道生之，德畜之，长之育之，停之独之，养之覆之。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长而不宰，是谓玄德。天下有始，以为天下母，既得其母，以知其子，既知其子，复守其母，莫身不殆。塞其兑，闭其门，终身不勤；开其兑，济其室，终身不救。见小曰明，守柔曰强，用其光，复归其明，无疑身殃，是为习常。使我介然有之，行于大道，为师是谓。大道甚夷，而民好径。朝甚除，田甚芜，仓甚虚。夫文采，待利剑，宴饮食，财货有余，是谓道夸，非道也哉。善见者不拔，善报者不脱，子孙以祭祀不辍。修之于身，其德乃真；修之于家，其德乃余；修之于乡，其德乃长；修之于国，其德乃丰；修之于天下，其德乃普。故以身观身，以家观家，以乡观乡，以国观国，以天下观天下。吾何以知天下然哉？以此。韩德之后，比于赤子，风采灰蛇不遮，猛兽不惧，绝鸟不搏。骨若筋柔而卧固，谓之牝牡之合而全作，精之至也。终日毫而不煞，和之至也。知和曰长，知长曰明，一生曰祥，心使气曰强，物壮则老，谓之不道，不道早已。知者不言，言者不知。塞其兑，闭其门，错其锐，解其分，和其光，同其尘，是谓玄同。故不可得而亲，不可得而疏，不可得而利，不可得而害，不可得而贵，不可得而贱，
故为天下贵。以政治国，以其用兵，以无事取天下，吾何以知其然哉？以此天下多忌讳，而民弥贫，民多利器，国家资昏，人多技巧，其物资起，法令滋彰，盗贼多有。故圣人云：我无为而民自化，我好静而民自正，我无事而民自富，我无欲而民自朴。其政闷闷，其民淳淳；其政察察，其民缺缺。祸兮福之所倚，福兮祸之所伏。孰知其极？其无正，正复为奇，善复为妖。人之迷，其日固久。是以圣人方而不割，廉而不贵，直而不肆，光而不耀。至人是天，莫若色。夫为色，是谓早福。早福谓之重积德，重积德则无不克，无不克则莫知其极，莫知其极可以有国，有国之母可以长久，是谓深根固底，长生久世之道。治大国若烹小鲜，以道立天下，其鬼不神。非其鬼不神，其神不伤人。非其神不伤人，圣人亦不伤人。夫两不相伤，故德交归焉。大国者下流，天下之交，天下之聘。聘常以敬圣母，以敬为下。故大国以下小国，则取小国；小国以下大国，则取大国。故或下以取，或下而取。大国不过欲兼畜人，小国不过欲入世人。夫两者各得所欲，大者宜为下。道者，万物之奥，善人之宝，不善人之所宝。美言可以世，尊行可以加人。人之不善，何气之有？故立天子，制三公，虽有拱璧以先驷马，不如坐尽此道。古之所以贵此道者何？不曰以求得，有罪以免耶？故为天下贵。为无为，是无事，谓无谓。大小多少，抱怨以得。图难为其易，为大于其细。天下难事必作于易，天下大事必作于细。是以圣人终不为大，故能成其大。夫轻诺必寡信，多易必多难。是以圣人由难之，故终无难矣。